要换几碗了。 Thank you.
chuyện à?没有办法看手机，让我看一下。 你要朋友啊？嗯？拉倒了。
有人有玻璃症吗？啊？这边有人有玻璃症。滴水机器有玻璃症。这个买的。这边买的。啊？还是有个。刚刚有人就这样看到。有人买啊？那一百块这个。这个有箱子。太贵太夸张。对，不要这样。我妈呀，我都不知道。买白米。我发现。然后就把它整理了。